锵锵三人行，大家好，哎，今天还是咱们用和，还有咱们的这个何导啊。哎，用和，你看我一见着你，人家都说你是才女嘛，我见着你我就想起希拉里了啊。你这发型像吗？真有点像，长得真的。为什么很多在外边混，不是叫混，就是在外边就是拼搏的，拼搏的职业女性，挺有能耐的，往往都是你这样的发型的，你没发现吗？这咱们叫运动头，整理方便了，不用花时间呢。啊，看着就干练，也不是看着就干练，而是你没有时间去弄头发的事儿。但是这种发型就给观众造成一个印象，尤其是做新闻的哈，做时事的这些的女性，包括搞政治的哈，你会觉得哎，一看这个发型信得过啊，对，有信任感。那要是一梅超风的发型，好家伙，还选总统呢。是是，哎，这希拉里最近说有意向要参选了。对呀，要选总统了。他现在在他们民主党是最高的嘛，呼声。现在的民调是暂时是最高，不过他们还有另外一个奥巴马啊，有可能会出现啊，美国历史上这个女总统啊，哎，我还真，而且前夫还是总统啊，不是前夫，克林顿跟他没离，是吧？现在还是啊，对，现在的丈夫就夫妻俩轮流坐庄啊。但是今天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因为他还是要挂着克林顿的这名字，好像，因为他是他老婆嘛。所以等于是还要说这个总统的时候，还离不开克林顿这三打着丈夫的大旗哈。嗯，但我不知道他是不是知道克林顿当总统的感受。我还收集了一条，说这个克林顿对当美国总统有一什么感受啊？他说当总统啊，就好像是坟墓管理员，墓园管理员，什么所有人都在你之下。可是呢，没人听你的。就克林顿的说法，他觉得没人听他的。但是你看小布什就不一样。小布什说，我当了这么久啊，我已经学会享受总统这份工作了，以至于呢，我还想继续做下去，行吗？这出身不一样啊，出身不一样。跟出身有关系。那当然，小布什的出身他是可以享受那种复杂的那种东西。那克林顿出生在另外一个家庭环境里面。啊，我这两个家庭都够呛的了，一个是父子，对不对？那现在也是小布什啊。啊，那你说希拉里有没有可能真当了总统以后，也用同样的方式哈，在最后那一年也报复一下克林顿，也整一啊整一事儿啥的。那他进去的时候，重点是他那个办公桌他怎么用啊？那个办公室，当年那椭圆办公室还得用。当年我党反贪呢，曾经提出过，有人提出过这么一策略嘛，说官儿都改成女的，妇联派得了。至少不会出现很多权色交易。其实我觉得女领导挺好的。我觉得我去有一次去芬兰，走的那个芬兰那个首都，然后呢，我一看大街上阳光明媚的，全是男的推着孩子抱孩子逛街，买菜特悠闲，在那个喷泉啊，那个青铜的雕塑的喷泉晒太阳。女的都干嘛去了？说女的都上班去了。都在各大公司政府部门上班，他说因为我们的总理是女的。我说哟，这国家太好了，我一定得来这儿生活。哎，我最近也不知道是不是岁数的原因，也越来越想过这种日子。说要是有个女强人在外边拼搏着，她养活我，我抱孩子也行啊。哎，你不要以为抱孩子很轻松啊。最近我就看到一个笑话，就讲说一个男孩子在外头打拼啊，觉得职场上如战场啊，觉得非常的辛苦啊，想想老婆我每个月拿钱回去给他，他不过就是为孩子然后就做那么点事儿，对不对？然后每天还跟我讲说，哎呦，做家事好累啊，如何如何的，还跟我唠叨这个唠叨那个，他就跟上帝祈求说，拜托拜托，让我变成老婆，老婆变成我，去那个职场工作看看，看看上司的脸色，看他怎么办。结果上帝就答应他了。哎，隔天一大早他起来，早上弄小孩的早餐，弄老公的早餐，送老公出门，送小孩去上学，然后回来以后呢，还浇花扫地拖地，这个还要这个喂猫喂狗的，还忙了一晚上。老婆呢加班回来了以后呢，然后还跟这个老公要求说，哎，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做一些什么该做的事情了。那老公心里想说，好吧，平常我的确也是这样要求你的啦，那我就配合一下咯。好，但是真的是受不了了，隔天一大早起来以后，他跟上帝祈求说，上帝，我终于了解了，带孩子哦，做个家庭主妇也很辛苦了，所以拜托拜托再换回来吧。就上帝跟他讲说，我答应你，可是要等到279天以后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昨个晚上怀孕了。千万别以为生养孩子在家当个家庭主妇很容易的。没错没错，这玩意儿你说这个让我最近有一个感觉。我有的朋友啊，他就是做 CEO 的，做老总的，这是个新青年，就是在这沐浴在新时代阳光下长大的。他就说，我并没有男尊女卑。他说，但是我现在反思下来啊，我不得不痛苦的承认，实质上
我对女人是做了功能性的使用。你说他是什么意思吗？就是其实两口子啊，总是一个强一个弱，一个在外一个在家，大体都是这么个比例。但比如说对于很多男的来说，他的没有时间，他太忙了。你像何导这样的整天拍电影，这太忙了。所以说呢，对于这个女的，你明白吗？咱通常说红颜知己为什么不能结婚呢？或者说，哎，同样层次的女的很有修养的，很能干的，为什么这男的不愿意找她呢？我跟你说，就是说他不需要，因为他已经很累了。跟女人在一起的时间成了他一天里的休息。对，他不爱跟你交流什么性灵、灵魂、思想，这他就休息。你小那小鸟依人呐、啊，哎呀，那年轻漂亮啊，或者这个会做，他就觉得很舒服。他，但是他，你看，这是现代，他就说，你看现代这么忙碌的工作，把我变成了这样。实际上，我也并不觉得女人就是给男人取乐的。可是实际上，仔细想想呢，每天留给女人的时间就这样，就晚上这一两个小时。那其实白天都很累，在外边勾心斗角的，就到这儿是个换个轻松嘛，跟那老干部找人跳舞似的，他就是个轻松。你说这在观念上其实是个男尊女卑。你讲这个又让我想到一个笑话了。他就想说，结婚的时候这个先生就跟太太说，约法三章，我在外头工作很累，所以你不要管我几点回家，你不要管我在外头做了什么事儿，反正回来你就给我一双拖鞋，一杯热茶，帮我捶捶背，按按摩就好了，我就那么点要求。老婆说，对，没错，没问题，这我可以做得到，我也就那么点要求，那就是呢，我不管你几点回家，可是每天晚上九点我一定要做爱做的事情。做爱做的事情。你几点回来没关系。对对对对。都得反正交公粮的任务都很重。对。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女人啊，这个做领导挺好的。我原来在那家美国电影公司工作的时候，我那个老板就是女性。女性。啊、所以她管理一个大的企业啊，她完全像一个家庭，她很细，把大家都方法都非常好，弄得非常有情感，但是你要一男的那种公司，我也待过，你就会觉得跟他对话呢是有点男人之间要较劲那种。没错，我也觉得我们凤凰啊，他就没个女领导，我们男的吃亏，真的吃亏。你说男的跟男老板之间一言不合，咱就得付出决裂的这个代价，就是要掰了，就是哪个男的之间没那么多，但是女的呢，闹来闹去，男人都会宽容你。相比之下，你看在我人生道路上，女领导，哎，我随便耍流氓，我不是说耍流氓，我随便，不是，我就说我就是很有个性了，她都能容忍，而且她能认识到我的能力，你知道吗？对，而且是什么呢？是你在男的同事或者领导面前表现的个性啊，就会得罪人。你在女领导面前，人家喜欢你，对，把你作为这个个性，把你的那种，不着四六的哈，人觉得那是好的东西，他、哎、欣赏。是撒娇，我就好多年没这日子了。毕竟男生跟女生的这个特质还是会有点不同的。可是我要讲到，如果是把它放在婚姻上头的话，坦白讲，我觉得男生在未来的社会会越来越吃亏。随着这个女性经济越来越独立，成就越来越高的时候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很多男性他一离开职场了以后，他不知道他在生活上他能够做什么。离开职场以后，很多男性离开职场以后是这样子、啊，去哪儿了？他退休以后，他可能就只能回归家庭。可在家里头，他从来水不是他烧的，洗澡水不是他放的，袜子不是他收的，衣服不是他洗的，他什么都不会。反而是那个时候，女孩子她经济独立了，她还有她自己的一片天，所以呢，她可能一天到晚出去打麻将啦，跳土风舞啦，然后跟孩这个老朋友去台湾女性有这号爱好吗？跳土风舞？有啊，常常到公园里头去跳土风舞啊，去健身啊，然后这群朋友可能就约着我们什么时候到哪里去玩呢、啊？去走走看看呢、啊？因为她觉得说她已经苦了大半辈子了。老公好不容易这个已经事业有成了，对不对？那太这个孩子也拉拉长大了，所以他去享受他自己的生活了。反而是那个时候，老公会非常的没有办法适应，因为他觉得说，哎，怎么以前我在公司我是发号施令的，回到家来我现在连个发号施令的人都没有了。所以之前还曾经发生过一个事情，是台湾有一个做过院长级的人跟一个做过部长级的人，他们两个结婚，当时也是一段佳话。可是后来呢，就在那个院长级的人这个大概是90岁的时候，90岁，他很长寿，就他很大年纪的时候，那个太太忍不住了，留了一封条，留了张信，跟他说，我走了，我要去过我自己的生活了。当然这个事情没有得到证实，可是
就是大家都已经这个口耳相传了。那就是说其实在这个社会当中，你会发现女性越来越独立，她越来越不需要男性了。为什么？我需要男性的这个部分啊，我其实你比如说要修电灯吧，以前叫老公来修，对不对？反正现在老公不在，我有钱我找个水电工来修修灯泡来做做什么啊，他不需要了。怪不得水管工的段子那么多嘛，是不是？去一下广告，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现在这女的呀，我觉得确实是越来越精明强干。你知道，我有一个亲身体会。韶关，我前一阵去韶关一个活动，韶关的一个旅游局长，那女的，哎，又才貌双全啊，也挺漂亮的。而且我就说，你怎么就能看出这种女干部？她就能干。就是说，我去那儿，我活动做完了，我就要离开了。那么我就在活动上讲，我说其实韶关呢，我特别想来，因为这个地方啊，风水好，它这个三江六岸，我说你看，而且呢，我喜欢去看那个六祖慧能的真身在南华寺。我说我这次，哎，就是我去做这个活动，本来停留只是3个小时，去了马上就走，但是呢，本来这个活动跟人家旅游局没关系，不知道怎样，这个旅游局局长得知了消息，那天凌晨就说，我们旅游局长给你安排了，你呀、去南华寺，你去南华寺，好像一路人家还给你车接车送，然后把大师请出来，南华寺那个住持嘛，大师请出来跟你聊聊天，然后怎么怎么着，只有5.5个小时的参观时间。但是他想的是什么呢？你看，你一个主持人，你看了你就会说，对我这个旅游资源，你知道这是女人的那种，而且就本来就参观完了，我去做这个活动嘛，做活动，然后我在上面讲，我就说呀，我说这次感谢人家旅游局让我看了南华寺，我说这个还有一个丹霞山呢，非常好看，只能留下遗憾，我说我下次再来。结果这活动进行中，底下就递一个条子，说我们的旅游局长问你，距离天黑还有1-2个小时的时间，我们的车去到丹霞山大概要40分钟，你还有时间可以去看一眼，然后你再走，反正你晚上多晚走也可以，对，行不行？我就去，你就想领我去丹霞山，就看那个阳原石，你知道吗？著名的南根，天造地设的，跟一层楼那么，不是跟楼那么高，大的就男性生殖器啊，连那个嵌盾，哎呀，天然形成的，这丹霞地貌还像。然后又问我还有阴原石呢，跟女性的那个一模一样，你要不要去看？我就觉得人家女局长，你看领我看这个，我就觉得非常高兴。她很细心，女孩子就是有很细心的特质。于私，你看她满足了你的一个心愿；于公，然后你看你现在节目上一讲，哎，马上很多人也许就想去看了。这是旅游资源呢，对吧？所以我就说，她这个女干部啊，她自有她独到的一些地方。对，而且女的助理也很好。你看我原来办公室哈、三个助手全部是女性，她工作特别细心。就是我要出外景或者采景了，是吧？他会包括什么洗发水啊，什么这些东西啊，都会给你考虑到你原来用什么牌子的什么的，都非常非常细致。哎，你不是说就是我觉得这个现在的新闻圈都是女记者往上冲啊？哎，但是你说你这个陈进兴案子的时候，你不还受限制？那个是陈进兴案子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他挟持那个南非武官嘛，在官邸里头跟大家对峙嘛，他那时候就有提到说。我要找个记者进来，我那个时候呢，我就跟我们公司讲，我说我愿意进去。女记者，我们公司老板就跟我讲说，那时候新闻部的经理他就跟我讲说，哎呀，你愿意进去？我刚刚问了一个男生，他都不愿意进去，你怎么敢进去？我说我敢进去，因为我觉得我当然那时候经过一些这个考虑啊等等的，就有一些自我保护的想法。你觉得陈进兴会爱上你的？谢谢。我觉得。我的想法里头，我觉得我可以保护我自己，而且我非常愿意去尝试这样的一个挑战。可是那个男性的主管他就跟我讲说，那这样吧，你能不能写个切结书，就是万一发生了任何意外的话，那跟本公司没有关系。我说好，那我来写。但最后他们商量了以后，还是觉得说让女孩子进去，他们觉得还是太危险。危险，对，因为毕竟陈进兴的这个前科很多嘛，所以他们就还是不让我进去。所以你们台湾应该学学我们凤凰，我们那个伊拉克打仗，男的谁去啊？吕秋、鲁威都是女的，铿锵玫瑰。你说这女的哈，她有确实在领导能力方面啊，有很多是那种利用她女人的这么一个性格。就刚才说的，就刚你念那个哈，我刚才想插进来。因为我真经历的一事儿，我拍炮打双灯的时候，我那个村子啊，
那个村长特别不配合，因为电影都是同期录音嘛，他呢就因为我们价钱上可能不谈的不是跟制片部门不是谈特别好，他就你一喊预备准备 camera 的时候，他那电锯场啊，就那锯木的那嚓，电锯间，你喊停他也停了，这诚心添堵呢。哎，这怎么都搞不定，就是包括副县长、什么文化局局长、负责什么文化宣传的什么这个副书记都来，那个村山西人，就那村长倔的根本不行，就是不听，跟贾樟柯似的。后来我说怎么办？后来说他说。他们有一个村民说呀，我们有一妇联主任，你把他找来，县里的妇联主任，他最怕他。哎呦，我们赶紧就把妇联主任，哎呀，100多公里请来，到那儿那村长就老实了，而且根本不跟你说客气话，就是上来就骂，就特别难听的。有一路我知道，对，中豪杰，你能想象出来？对，就上来就骂，跟个男的撸个玩笑，你干什么？你什么乱七八糟？从那天开始。全力配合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就特别绝，这就是他这个作为一个女性领导，她一旦她把她这个浑身解数一拿出来，那一柔一刚，你不能不配合我们女性了吧？佩服我这一路都在佩服。我就说，就包括就刚才说这个女贪官，有个叫上军的，你知道吗？在安徽，你知道现在出现一什么问题呢？说女的不犯错误，现在这媒体啊，一出个女贪官。立马就是男女问题，说什么找几个小伙子跳脱衣舞啊，什么传言胡说八道都出来了，说靠根，就当年一度传闻呢、啊，让这个上军这个女安徽这个女贪官的家里人抬不起头来，就说到那种程度，就是他一路睡上去，一路睡上，说从一个派出所一女水上什么民警，一直睡成法院院长，说一路睡，可是实际上人家这个严肃的新闻单位这一调查。所有的这些个事儿，只有传说，没有证据，没有可靠的证据，反倒是怎么回事呢？就说这个当然他为什么成了直升机厅长，就是他升官速度怎么这么快呢？第一，我党要求女干部当中，不是每一级领导班子里边得有女的比例，有一定的比例，这是一个原因。再有一个原因，据说是什么呢？反倒不是因为他跟男的怎么样，他跟省里的女高官关系好，你明白吗？你别觉得很多女的是靠上床才上去的，她不，她呀，女人跟女人之间的关系啊，也特别会处。你比方过去说那个在东南地区，东边就是说有那非法集资的、民间集资的，说有个小姑娘，她就专会跟局长夫人。搞好关系，走夫人路线，姐妹情深呐、啊。女人要不说容易为情所困，女人跟女人之间也是这样。就是比如说，你的女儿生，你生孩子的时候，我全程陪护啊，在病床陪着你，这姐妹。然后呢，我的孩子我要买个钢琴，我一定给你们家女儿也买个钢琴。女人的这种东西，她反倒女的关系好了，她也走夫人路线。不过问题是说，我觉得为什么大家都会觉得说，好像女孩子要升官的话，她一定得走什么路线？男孩子的话，一般来说就比较不会有这种想法，对不对？他今天如果一路升上去，大家就会说，你看，男孩子就直接行贿，要钱吗？要钱吗？所以我觉得这个的确是对社会上的，对现阶段来讲，还是存在着一种基本上对女性不信任，就觉得说你不能挑大梁，你如果挑了大梁，一定是除了正常管道之外，你可能还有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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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其他旁门左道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哎，讲讲咱们，你就是女强人呢、没有，我是那个才艺美少女，好不好？哎，不过台湾的女强人还真不少，我们副总统就是女的、对，所谓副总统吕秀莲。对啊，不是前一阵有个人说嘛，说戴头巾的不能当总统，然后吕秀莲一撇嘴，这也是几个少数老人家这么说，对、是吗？穿裙子的有一些受日本教育思想的那个独派的就说、穿裙子怎么可以做总统，他就说对啊，少数几个人呢、他有志于挑战总统大位啊，他是想有这个心的啊、大家都是这样认为，而且应该大家的猜测也都是没有错的，所以他从来不证实。对，哎，刚才何导还说呢，2008年，要是都成真的，那就意味着什么？这都得敬哈，希拉里在美国啊，2008年，这面吕秀莲在台北在台湾，对。不，你刚刚提到说
你就会觉得说，哎，希拉蕊是个女的，所以我可能投她。可是其实我看到一份这个民意调查，美国的一个电视网，他就提到说，他们的这个调查里头还是提到，有部分的人还是觉得说，因为她是女的，所以我不要支持她，因为他们觉得美国还没有准备好要让女性来领导，所以这个男女的这样的一个观念的差别还是存在。虽然曾经有个希拉蕊笑话讲说，他跟那个克林顿开车去乡间加油站，就看到那个加油工是希拉蕊的初恋情人，就当时是这个克林顿的情敌，克林顿就很得意，上车回来就跟希拉蕊讲说，你看吧，要不是你嫁给我，现在你就是那个加油工的老婆。希拉蕊就跟他讲说，你看吧，要不是你娶了我，现在你就是那个加油工，他是总统。对，男生女生谁厉害很难讲。是，现在是这女的，我觉得一方面是厉害，但是呢还有一种分析，很多公司的老总，你见的那都是女的嘛，而且还是年轻漂亮的女的，背后有老谋深算的男人。你明白吗？现在还有一种分析，就是说，当然是女性也精明强干了，但是为什么现在这社会好像很多公司的老总都是女的呢？就她这一路上来啊，背后有人支持她，所以说为什么女人还是要支持啊？你包括我们这个娱乐圈，你看女演员就格外感觉到我需要谁支持我啊？力挺啊，力挺，真是韶关的那个男根力挺。不过我在台湾观察到一个现象，台湾比如说这个夫妻档啊，白手起家创业成功了以后，通常都是太太挂董事长，先生挂总经理，这种状况很普遍。那你也可以讲说，这个先生很体贴，董事长比较大嘛，所以让太太做。太太是慈禧太后，哎，垂帘听政。通常是这样。而且你也可以想象得到，当一个先生如果能够白手起家成功的话，另外一半其实绝对是功不可没的。所以当然可能他因此体恤太太，我就把太太捧得高高的做董事长。但后来也发现说，哎，搞不好有一些人是这个心怀不轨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董事长是公司的负责人，到时候出了什么事，董事长负的责任比较大了。法律方这当然是大家在那边开玩笑讲的了。他们过去说韩国极端的男尊女卑嘛，说二战完了之后，本来是应该男的走前面，老婆走后边，二战完了之后是老婆走前面，老公走后边，因为那个战后留下的地雷啊，非常多，太短，千万踩地雷。